把东西搬出来，那个对对讲天吃药，还消毒。哎，给备菜，妹妹备菜吧，小手去煮了。天气马上就冷呀，穿点羊毛赶紧去。每个三春七点半就自然醒，风铃响起又是一天，云很轻，晒好的衣服味道很安心，一切都是柔软又宁静。每个路口花都开在阳光里，小偷门前传来好听的恋曲。你这让鸡高又歪，快点！这个一切可以听。小舅走到墓地里，愿我里满是善意。咱够可不呀，小时候的人我错哎。半个小时就跟我说完了。我的垃圾。不用了。给我捂住。